啊，这里现在我们到了那个森林城市的加德圣玛丽的国际学校啊，我们到这边，今天那个刚好也带了家长过来考察一下，啊，这是他的管理办公室，我看一下，这是他的那个管理办公室，看一下，等一会我们他们这边的总监会跟大家详细介绍一下学校的情况。餐是自己选的，对，它就是像一个，就是它的那个餐厅，自助的方式来选择。这里是它的音乐教室，看一下。它整个校园啊，这个校舍啊，就是做得不错，环境很好。绿化呀，也靠海，景观也是非常美。他们的实验室做实验的，嗯。嗯，对，像这边负责他们哈。这是个中学的小的图书室，可以在这边，课余时间可以来看看书。一个培养兴趣或者他们对于什么活动有兴趣的话，其实老师都很支持。像这些的话，就是可以做成他们一个大学的一个。此外，这边的话也是他们的一个活动室啊，嗯，这是篮球场，专业的那个篮球场，那边还有标准的游泳池，乒乓球，这边是标准的游泳池，那边还有标准的那个足球场那个篮球场，这个体育设施还是非常齐全的，这个加德圣玛丽的学校体育设施场馆非常全。在这边体育运动啊，是都可以得到很好的一个发挥锻炼。那个加德的一个大礼堂，容纳好几百个人，也算是这边那个这个国际学校里面设施条件非常好的一个。像这边的话也是全新山的，现在目前最大的一个大礼堂，它可以容纳850个人啊，啊不错，这个团体活动啊，对，一些大那个表演、演出活动、大型活动。这边是个教学楼。的实践的孩子们来的，所以这个的话就是目前可能申请大学会比较热门的他们的课题，就是保育活动啊。加德圣玛丽，它这个学校，它这个整个的校园的这个设施啊，都是非常不错的。然后这个体育设施很齐全，教学，然后宿舍这些配套都非常完善。现在学生数量还不算很多。现在它这个外教的比例比较高，师生比很高，就是平均的话，就是5.5个学生左右，一个老师配一个老师，所以说它这个都是小班制的，每个孩子都可以得到很好的一个关心和照顾。